花艺让平常很忙碌的我有一个喘息的片刻，好像跟我自己约会，那种感觉是宠爱我自己、呵护我自己心灵的时候，它让我觉得我的内心是有力量的。我叫黄淑娟，我是五福护理之家上班。我觉得我自己是来地球出差、学习、旅行的行者，让我透过爱、生活与学习。花艺设计是我这一次地球之旅的惊喜的探索的之旅，它让我感觉大自然就是我，我就是大自然。花艺是我发愿而用真善美的心与世界产生连结。我想表达，女人要活出美丽、大方、可爱、迷人的气息。玩花舞草正是我送给宇宙爱的礼物。观赏者可以因为鲜花的视觉的响艳而与自己谈一场恋爱，并进行一场自我的对话。花艺设计是让我懂得真心的接纳我自己，找到我心灵与外在的平衡的收获。我想将这样获得的感觉与朋友们分享，在学会欣赏自己和爱生活后，行利人利己、利社会的事情。我是花艺师，这是一个不同的身份。我会与五福护理之家的长辈们分享我学习花艺设计的作品。漂亮的花卉、植物装点整个护理之家居住的空间，整个医护常造的环境反而不是冰冷冷的，是温暖的，是爱的氛围。它传达出是世界可以由我们创造出很多的爱、很多的光明、很多的温暖。每一个作品光鲜亮丽的背后，其实它都是隐藏你无法想象的坚持和拼搏。而创作的历程要很坚定。我决心投入花艺设计的道路，只有积极的拼搏，才配得上极致的风景。